家好，叫肖梦菊。今天我来宜兰找我朋友何梦婷。你是这个最佳代言人。梦菊哦，在五年前呢，他就跑了100家民宿，他的温馨跟摄影都是100转。我喜欢摄影跟写作，因为工作的关系，常常接触采访跟摄影，因而认识了许多好朋友。他很认真跟很仔细的态度，交给他是可以让人家很放心。林姐喜欢说谎的，最低价的彩虹奖，因为伊总是去骑低价吐转台湾。朋友都叫我人肉 GPS， 只要骑上我的豪迈，就没有到不了的地方。住民宿找冠儿，回民宿找梦琪，梦琪啊，赞啊！